接下来我们一定要做视觉效果，画面借我用一下喽。什么叫视觉效果？大数据分析是要给人看的，既然是要给人看的话，所以我们必须要把视觉效果给做出来。怎么做视觉效果？在这里，我们先做这个值好了，这个值在格式里面，这个上面，例如说，当我们今天看到这张报表的时候，我们是会报告，报告你一定会想要报告说2016年最多，然后接下来什么什么，所以这边有一个资料标签，打开资料标签，如果你觉得这字太小的话，麻烦请放大，所以在这个地方大小放到20，这样字是不是就放大了？没问题哦。好，那这是格式的设定，我接下来我要回来这个地方，我要介绍有一个色彩饱和度，因为视觉效果嘛，对不对？好，视觉效果的话，一定要请各位注意一下，既然我们谈到是视觉效果，你应该是要把就是你要呈现的数据的资讯呈现出来，这才叫视觉效果。所以怎么呈现呢？这边是不是有一个色彩饱和度？色彩饱和度我们应该放的是订单日期还是销售额？我们是以销售额来去呈现，例如说我们这个地方，我们是不是要凸显2016年它的视觉效果，对不对？你看嘛，当我们今天在做这张视觉化报告的时候，我们是不是讲说2016年最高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时候是什么要凸显出来？好，这个时候是销售额，请把销售额放到色彩饱和度。可是这样子的色彩饱和度呢？这样子的色彩饱和度我不喜欢，我要如何去调整？如何去调整？这边格式的设计有看到资料色彩。我建议各位，我们课程的关系，我们就用两种最简单的颜色，好不好？我的意思是说，有你要知道两种色彩的表现比较容易让别人看得懂，反正不是大就是小，可以吗？那为了我们上课好看起见，我喜欢是蓝色跟黄色，当然有人可以用红色跟绿色，随便，可是我希望你一致性，你不要这张图用红绿配，第二张图用蓝黄配，第三张图这样就不好看了，请切记你要挑两种颜色来去做视觉化的效果。所以在这边最小值，假设我选择这种颜色，然后最大值我设成蓝色，这边没有，干脆制定好了这个蓝色。那这个颜色我也用制定，我用到黄色，最小值是黄色，最大值蓝色。好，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到一件什么事情，我们是不是可以看到说蓝色这边颜色是最高的，可以吗？可是你有没有发现这边色彩的渐变，所以你会说什么逐年上升，听得懂我现在说的意思吗？就是我们今天用视觉化效果就是要告诉别人这些资讯。首先我们在报告的时候，我们就会说2016年在四年的销售里面，2016年最高，高达 5.5 个百万，而且呢它是逐年上升的状态，这样子老板听起来是不是觉得你说的是对的，而且从色彩上面的一个变化。好，请你们现在动手来去做视觉效果。